大，所以可能有一些小族或者是其他的外地来的新结成的这个家庭或社区，他们会想要参与到这个部落，但是他们自己同步有讲就是说这些其他外来的只能在我们的外围居住。外面会形成小部落，慢慢的聚成小部落。那这个是不是范围？当然是范围。另外呢，太巴朗部落自己的所谓的巡守队，年轻阶层的巡守队，他们会在一定的范围内巡逻，他们会设巡逻点，会一定每天都要去巡这个东西，巡个几次不一定，每天要巡逻范围。那这个范围基本上都是在太巴朗这个部落的实力控管范围内。基本上就是传统领域，基本上是传统领域。那如何证明它是太巴朗传统领域呢？就是它会给它命名，比方说这边有一块石头，它叫什么？这边有几棵树叫什么？这边有一个凹槽叫什么？这边有一块溪谷叫什么？都会有一个定义。也就是说，它到得了地方，它管得到的地方。所以像大概从去年开始，去年前年开始，政大的关大伟老师，他带领一个团队开始去教大家去做所谓部落传统领域的地图，他是做地图的，就会把这些，他就是说你回到部落去，然后年轻人他有技术，他已经会用电脑GPS 定位什么等等的，然后去问老人家，他们先把这个大概的这个附近的地图做出来，很精密的做出来之后，再问老人家说，我们之前哪边叫什么，哪边叫什么？那我们之前可以管到什么地方？范围到哪边？把这个传统领域做出来，把传统领域地图做出来。那这个部分来讲的话，现在我知道，除了因为关老师是泰雅族人，他是坚持那个地方的程度已经做好了。另外，在去年的时候，前年底有教港口部落，花莲港口部落去做这个地图，然后去年有教太巴朗部落做这个地图，然后今年是花莲部落大学有在马丹开课，要教马丹怎么做传统地图，就是这样做。那我私人是有在跟政大那边联系，看有没有机会能够让这个团队能够过来台南这个地方教大家做看。如果你是说，因为台南没有所谓的，就是我们比较知道的所谓部落的部分所以可能会跟西雅图合作看看，让他们对于自己部落的了解度，比方说新港社，新港社的范围是到哪边，他们个别对这个东西有什么样的那个称呼等等的那这块我们再去看，这是上一次的过程。那我们先到今天这次的课程。上一次我们大概谈的是你是谁，我就是谁，在讲这个所谓民主这些东西的定义。那大概现在主要是让大家先知道一件事情，就是说到底我们要去反省说，到底谁有权去规定我们是不是一个族群，我们是不是一个部落，是不是原住民？这让大家去思考。那我们还是希望说由我们自己决定。当然说像之前第一堂课有来的那个施予兴旺大哥是讲，他有提到是说。最重要是像包含各位了都有提到说，我们最希望是将来能够自治的那假如说我们真的可以自治来讲的话，那怎么样决定是不是民主？那我们可以自己决定比方你布农族的，你台湾族的要到阿美族的范围来，你要申请阿美族的国籍，你要加入阿美族，为什么？可不可以由自治政府来决定嘛？就像说有美国人要规划到台湾的国籍，我们可不可以让他加入？我们可以决定对不对？那如果真的能够自治，应该是到这个阶段才算是的那我们这一次的课程其实已经花了半个小时的时间那我们这次主要谈的是第8条。第8条谈的就是说原住民专责机关，你们看原基法第8条我们来谈原住民专责机关。那另外再谈所谓台南市政府现在的现状是怎么样一回事。
主要是这个是原基法第8条规定的范围。OK， 我们先看原基法第8条原基法讲到说，直辖市及辖有原住民族地区的县，它的直辖市或者是县的政府，应该要设原住民族专责单位，办理原住民族事务。那其他的县呢？所谓其他就是说，你不是直辖市，那你也没有辖有原住民族地区的地方你就视实际的需要来设置原住民专责单位，或设专人来办理原住民族事务。然后第二项，它是讲这个专责单位它的首长不管他叫主委啊，叫局长啊，叫处长什么等等，他必须要具有原住民的身份。当然，这个原住民身份就回扣到我们之前讲过的原基法第2条的有关于原住民身份的认定。OK， 那这个原基法第8条我们怎么去看？它的重点在什么地方？我们先看为什么第8条，因为上次有讲说为什么什么立法的理由到底是什么？我们要知道，当然我们最好是知道它的立法理由。我们先看。当时在2005年定这个原基法的时候，他为什么要定这个第8条的第8理由？他立法理由，我念给各位听原住民族地区已经经过本院行政院核定有55个乡镇市区了那这些地方，因为它是原住民族文化跟生活的重心，也是光复以来推行原住民行政的区域，所以未来原住民族事务的推动也一定要以上面的地点为重点，所以。如果辖有如果你管辖范围内有这55个原住民族地区的一个县市政府它应该要设原住民族的专责单位，它有那个必要性。那事实上直辖市政府已经都设有原住民族事务委员会主管原住民族事务，那辖有原住民族地区的县政府也都设有原住民专单位。那没有原住民的地方，它有的也有设了原住民专责单位，所以他帮大家讲的意思就是说，反正我这个法条定并不会造成大家的困扰，为什么？因为大家本来就有这个单位，他的意思是这样，这很微妙，待会我们再慢慢讲什么地方微妙。第二个部分我们刚刚看说，原住民专责机关的首长必须要原住民身份这件事情它是在后来才规定的。2015年1月20号增设第2项的时候，他定了一个规定说，我为什么要定原住民身份呢？他讲，因为根据宪法增修条文第10条的规定国家应该依照民族的意愿，保障原住民族的地位跟政治参与。而且对于巴拉巴拉予以发展那所以要能够依照原住民族的意愿，能够保障他的地位，保障他的政治参与跟发展权的话，那么一定要维持他的原住民族主体性。什么叫主体？就是最起码我要让你这个单位有管理自身事务的权利，所以我才要来做所谓的规定。规定什么呢？规定你这个首长要有原住民族身份。法条是这样写的。好，那我们再回头看看原基法，我把几个重点标出来，用黑色字的部分。第一个直辖市，第二个是你的范围内，你虽然是县，但是你的范围内有原住民族地区的，那么你应设原住民专责单位。其他的呢是其他县政府得视实际需要。法律上有很重要的一个东西是大家要去注意到，就是应跟得。那个得太多人都，如果你不是念法律的，常常就把它念成什么？念成得。中文字就是这样，还有破音字如果你把它念成得的话，它就是必须嘛。如果把它念成得的话就是说可以或者不可以，可不可以都没关系啦，要不要都没关系啦，做不做都没有关系啦。但是应是一定要。在法律上呢，我们不会把这个得念成得，它要念得，就是说它可以做也可以不做。所以第8条意思是说，如果你是直辖市，或者你是
是辖有原住民族地区的县，那么你就一定要设原住民专责单位，一定要设原住民专责单位。哦，那如果你是其他的，那随便你啦，你要设不设都没有关系啦，好不好？这个是第8条的重点，要先掌握住，好不好？第8条重点掌握住，就是你一定要设。那请问台南市是什么？台南市是直辖市呢，还是其他县？我们现在是直辖市嘛，对不对？所以我们是直辖市，所以台南市身为直辖市，现在台湾有几个直辖市？6个直辖市嘛。台北、新北、桃园、台中、台南、高雄，6个嘛，哦，6个直辖市都一定要设原住民专责单位，一定要设，不设不行，不设不行。好了，所以我们就可以把第8条拆分成几个重点，一个是关于地区的规定，一个是关于身份的地位，身份的规定，身份的规定，我们刚刚讲，首长要具原住民身份嘛，那地区的话就是直辖市跟辖有原住民地区的县，跟没有原住民地区的县市政府这3种类型。来讲到所谓的这个地区，我们就一定要先对台湾目前的县政的目前真正的状况有所了解啊，不要不知道说台湾现在所谓的那个我们叫做行政区划它是什么样的一个观念。所谓的中华民国政府它现在在这个中华民国政府被管辖的区域里面，它是有几个行政政府的层级。第一个层级叫什么？第一个层级叫做直辖市。第2个层级叫省。其实应该讲说，直辖市跟省市一样的大，一样大。因为以前可能像我这个年纪或者比我再稍长一年纪，可能那时候不叫直辖市，我会讲什么叫院辖市。什么叫院辖市？就是行政院直接管辖的一个地方单位。院辖市不会叫直辖市。那省就是省呢，也是归这个行政院管，也是归管，但是它不是说直辖市是在省之下，直辖市没有在省之下。所以像现在中央它行政院它常常它大概每个月还是2个礼拜要开一次行政院会。那参与这个院会的人，除了行政院长跟各部会的首长之外，直辖市的市长也要到场。所以我记得好像这次刚当选完之后，就有一次大家有去看新闻，就讲到说，柯文哲也到了，赖清德也到了，陈菊也到了，怎样，大家都到了。然后那个陈菊跟这所谓民进党所辖的这些胜选的这个城市啊，他们就是由陈菊站在中间，一直这样走出来，像复仇者联盟一样很威武这样走出来，然后那个陈菊用空头嘛，然后穿着比较宽的衣服这样走出来，就很重翻的那是有直辖市、有省、有县。那台湾现在状况是这样，我们有6个直辖市，有2个省，那我这边为什么写作正式名称是什么呢？因为根据宪法增修条文，其实我们不叫中华民国，就是台湾这个地方不叫中华民国那台湾这个地方叫做中华民国自由地区。还有把中华民国分为中华民国自由地区跟中华民国大陆地区。这是宪法增修条里面讲的。宪法增修条里面讲。那基本的认识一下，我们还是有福建省的，我们也有福建省的省主席、省长。省长是谁？杜子君。大家可能都没有听过，因为大家不关心这个东西嘛。我觉得多少还是了解一下那福建省呢，它是有这个省长杜子君。杜子君是48年次的那福建省呢，它下面也有县，就是金门县跟连江县。连江县就是哪里？就是马祖，那金门下面有3个镇，金城、金湖、金沙3个镇。如果有没有去过金门的？去过走就知道金城、金湖、金沙3个比较大的镇那另外就是有7个乡，金宁、烈屿，这个是属于金门县的。乌丘、南竿、北竿、莒光、东屿，这是属于连江县，这是福建省。那福建省呢，它的这个主管是什么？就是杜子君，他是行政院政委员，兼福建省省主席跟国发会的主任委员。政务员是怎么回事？政务员就是行政院下面虽然说很多部会可是他们要送他们自己，如果我们之前有讲过部会他们自己会做一些规定
那规定要送院会，就是行政院会同意。那送行政院会同意前要谁先帮院长把关呢？就是曾委员。所以我们现在好像有8个曾委员，有8个曾委员。那他个别有负担的项目，比方说这个曾委员他就负责是什么财政部的事情啊，经济部的事情等等。另外我们再看台湾省，台湾省我们现在还是有省主席。大家讲说，因为我们现在动省了，废省了，不好意思，台湾省并没有废省，台湾只有动省而已，就组织虚局化，把它精简而已。台湾并没有说所谓没有台湾省哦。像如果有人车祸，就知道说那个送车祸事故鉴定啊。车祸事故鉴定最大是谁鉴定？就是台湾省台湾省政府的车祸事故鉴定委员会。那台南不会送那边啦，因为台南是直辖市，台南是直辖市就是自己台南市的车祸事故鉴定委员会。那这个曾委员他同时也管什么侨务啦、海巡啊等等，这个曾委员。那台湾目前呢有11个县、3个市，省辖市哦，基隆市、新竹市跟嘉义市是省辖市哦。那有县辖市是什么？像竹北、新竹竹北，那是归新竹县所辖的，新竹管。像台东有台东市，那是归台东县政府管的范围，等于是一个大区这样子。那有没有人知道现在管原住民事务的曾委员是谁？没有人知道哦，多少要知道一下，以后就会知道这个人是谁呢？突然想不起来哦，萧家琪以前当过行政院秘书长，他在上一个会期，就上一届里面也是来管原民会的事务的，所以包含原住民族自治法暂行条例或是原住民那个自治法的所谓什么之前叫自治法的草案都是要先经过萧家琪这一关才会送到江宜花那一关。那在萧家琪之前，就是大名鼎鼎的罗银雪，现在那个法务部长，罗银雪挡住很多原住民的原民会提出来的案子。如果说各位对原运比较有一点关系的话，会知道大家在原界里面真的是痛恨这个罗银雪到极，他什么都挡。他会讲说，他就是跟高金素梅吵架那个啦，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在 YouTube 上看过啊？就高金素梅跟他讲说，你这个是汉人沙文主义。结果罗银雪说，我觉得你才是原住民沙文主义。就是那个罗银雪 ，OK。他为什么会当？我们他是政务委员，政务委员他不是原民会的，不是原民会主委，他是政务委员，就是行政院下面你知道什么内政部啦、警政署啊、消防署啊、海巡署什么署，然后一个原民会，然后呢，大家都要送案子给院长签过之后才发出去嘛，对不对？或者是说，如果是要立法的话，那个草案要经过院长签过之后才会送到立法院去，让他们去1读、2读、3读嘛。可是你看部会那么多，院长哪看得完？等一下跟马英九总统一样说，我不知道，我是签名而已不行嘛，一定有人要先帮他看过嘛。公文有人就是说，我甚至先帮你拟嘛，对不对？有拟范怎么样？可以或不可以，或怎么样比较好那个？那谁来做这些事情？就是各个政委员。政委员能做马英九总统之前当过政委员那这个政委员呢，不是说每一个部会都可以找任何一个政委员，这样会乱掉所以有规定说谁负责什么，谁负责什么。所以在这里是罗银雪，然后在上一届就是这个萧家琪，这一届还是萧家琪。比方说我们后来讲到司法提到说，地方的这个部落的自治团体啊，你要有一个要选出部落代表，应该是用选的嘛。比如或者是说像传统领袖嘛，或者是用选的嘛。但是呢，因为这个江宜桦，他跟萧家琪交代一句话，他说：“你跟孙大春讲，不要办选举，选举要花钱。”所以萧家琪就告诉孙大川说，院长意思说不能办选举，所以你们用推举的就好。就你说好啦，你这样推举就好。这就是这个他可以上下其手的空间在这边。再上一次，之前讲过原住民的自治法，有人你们知道，那时候在讲说空间合一，就是不要划一个区域给原住民，是原住民的区域是原住民的自治区域是要跟现在的县政府重叠的，虚拟空间重叠的，叫空间合一，事权分工。还有总共16个大字，到时候你们大概后面几堂就会学到东西，要会背
那东西谁规定的？那东西就是吴敦义交代文学跟孙大班讲，就是不准你们做分割的动作。所以就知道政委员在这个地方的上下其手的空间有多大。那台湾目前的直辖市是这6个，这6个个别有个别的区，个别有个别区。那当然，我们刚前面提到说，直辖市之外，还有你是辖有原住民族地区的县，那所谓原住民地区有什么呢？根据原民会这边它所核定的，所谓原住民族地区有巴拉这些东西，这些地方。然后这张图片显示的是山地原住民的原住民地区，从新北一直到花莲，有没有山地原住民？然后你没有看到你自己的行政乡的？小龙，你是在哪边？你是花莲卓溪嘛，对不对？那我用红色字标的地方就是它是直辖市。平地原住民的区域也有，注意看，它不是用部落，部落是归部落而定，部落现在有740个，等一下我可以如果要的话我可以给你看。这是平地原住民的区域，它在那个图片上就是那个比较浅的那个颜色，你要看，当然花莲台东是跑不掉但是有一个比较特别的，可能比较少人注意到，南投的鱼池乡，为什么？因为有上水。我知道我今天早上来行政院前面抗议了，我又要被 POD 了然后新竹很多人想说新竹不都泰雅族的人嘛，坚持部落嘛，怎么会有？这边也有，因为有塞夏族。苗栗也是南庄，它有塞夏族的分布。苗栗南庄斯坦，不是说苗栗都是客家人的地方，没有啦。而且更不要忘记，我们一开始就讲过了，整个台湾以前都是我们的嘛，对不对？原住民地区全部都是我们的。那这个地方是平地原住民没有在直辖市的范围内被划定，所以我们马上就回想一下，我们刚刚那个图跟这个图，有看到台南市的身影吗？没有。那这张图是什么？这张图是把，如果你那个县是有山原也有平原的原住民地区的话，我把这个地方列出来。所以你看新竹有山原跟平原，苗栗、南投、屏东、台东、花莲都有，有山也有平。那所以大家看到，在直线，因为我们刚刚讲原基法第8条，我们不要忘记我们今天要谈什么，我们今天谈的是那个原住民专责机关那原基法第8条讲的是说，你一定要设专责机关的，这设出来专责单位的，第一个是直辖市嘛。那你看，现在6个直辖市里面，台北跟台南是没有原住民地区的，对不对？可是不要忘记，台南跟台北它还是什么直辖市嘛。所以，既然是直辖市，你根据这个原基法第8条的前段，是不是它就要设这个专责单位？要嘛，对不对？好的，那我们再看省辖的这个县里面，有5个地方是没有原住民地区的，就是彰化、云林、澎湖、基隆、新竹跟嘉义。这个地方其实就算说没有所谓现在的原住民，其实如果说要算所谓频谱系统的话，还是有啦。只是因为频谱现在都还没办法证明所以台湾原住民地区大概是这样。那我们刚刚已经看了原住民族专责单位，它第一个直辖市一定要有嘛，第二个部分是我们刚刚讲的原住民的地区嘛，就是那些没有被划掉的地方还有什么？这2个是一定要的。那第3个没有原住民的地区的地方，就是随便你啦，你要就不要，你要随便你啦然后嘞，那如果要的话，你的单位首长应该具有原住民身份。那我请教各位第一个问题：我如果直辖市跟辖有原住民族地区的县，这2个按照原基法是不是一定要有？对不对？所以他一定要有，那他的首长是不是一定要有原住民身份？没有问题嘛？你可以看你手上的那个原基法第8条的规定嘛。他说讲说前项的这个专责单位。前项就前面讲的这个专责单位，它的主管必须要是有原住民身份。好，第一个问题来了，如果它是本来就没有的地方呢，本来就不是被划定所谓原住民族地方的这个限制，它是可以做也可以不做。那它如果一定要做的话，它如果一定做出来一个所谓原住民专责单位来讲的话，它的首长是不是一定要有原住民身份？认为一定还是要有原住民身份的举手。1、2、
2、3、4、6位、7位、8位。好，请放下。也就是说，剩下来就是认为说，如果我没有原住民族地区哦，我只是高兴做，不高兴做，我现在刚好高兴做，我就做了一个原住民的专责单位，那我派一个人来当这个专责单位的官，当然是因为我随便我的嘛，所以我找人也是随便我的哦，所以他不一定要有原住民身份嘛，是不是会这样认为？是不是这样认为？你们刚刚没有举手，是不是这样认为？有难吗？这么难吗？你看那个刚刚，你看哦，第二项在这边，他说前项原住民族专责单位，他的首长应该要具有原住民身份，所以逻辑上是什么？就是只要是前面讲的东西的专责单位，他的首长一定要具有原住民身份。那前面讲的内容有哪些东西要专责单位？是有一定要有专责单位，跟不一定要有专责单位，但是它都是专责单位。所以根据原基法第8条第2项，不管你是有没有辖有原住民地区，不管你是不是直辖市，不管你是不是没有原住民地区，但是你有做所谓原住民专责单位或专人的时候，那这个人就要是原住民的身份。首长是。那如果你是其余支线，而且你是没有原住民族地区的其余支线，你没有设专责单位，但是你设专人了，那要不要有原住民身份？点头说要，认为不要的请举手。OK， 夫妇，恭喜夫妇哦，答对了。为什么？因为首长要有原住民身份。如果他只有一个人，他怎么做首长呢？至少2个人以上才可以选出一个长嘛。你一个人，我只有一个人。你要是我一个人，我这个班如果说到时候当时就一个人报名来讲，我说好，只有你一个，那你今天你当班长，这是什么东西啊？有没有？所以首长要有原住民身份，不是首长，他不是科长，不是局长，不是处长，什么长的话，那而且这个手是最大的哦，唯一手的哦，不是说他如果一个单位这样画下来，然后每一层都要清楚，没有，就是最大的那个一定要有原住民身份，除此之外就不用。哦，所以大家其实要看清楚法条就是这样规定的，读法条是这样规定的。哦，前项的原住民专责单位，他的首长一定要具有原住民身份。等一下，好像大家很迟疑，是不是？有谁有问题吗？像那个没有原住民地区那边的话，是要几个人以上才设立那个什么单位，或是设置原住民族的单位。你说的几个人以上是指原住民的人吗？对，如果是那个有多少以上的原住民，然后你才就必须要去做这个设定，是不是这个意思？哦，没有规定，没有规定。那你就假如说，如果你是直辖市，你就一定要有；如果你的范围里面有原住民族地区已经被划为原住民地区的话，那么你一定要有。如果你没有被划为原住民地区的话，你随便你要也可以做，你不要也可以不用。当然，直辖市那因为是格局的问题，哦，但是如果你不是直辖市，而你是有原住民族地区的一个县市来看的话，那要的理由是什么？因为你都会被行政院原民会划定为原住民地区的，就表示它一定有一定的问题。那对于什么讲太漂亮了，这个东西呢就是原基法里面有规定的。我们如果还记得，你们看看那个原基法的第2条。第2条还有讲一个原住民地区有没有？原住民地区第1项的第3款哦，原住民地区是原住民传统居住，具有原住民族历史渊源及文化特色，经中央原住民主管机关或行政院核定的地区。那也是跟上次一样，核定，我们要核定就会有一个核定的办法，对不对？要有一个核定的规则嘛。你像我们之前讲核定部落，它就有核定的部落的规则嘛。然后这个核定的办法在哪里？抱歉，又没有。所以变成是原住民族，这是原民会他自己去核定的。那怎么核定？我们不知道。哦，现在没有法规规定说怎么样的标准以上
它就是原住民，没有，所以这也是欠缺执法的地方，应该讲说欠缺配套的地方。欠缺配套的，因为我们讲，如果讲执法讲严格一点，这执法的法必须要是什么？必须要是这个法律，而不是行政命令。待会可以抓一点时间，我再把第一堂课的尾巴的那个所谓怎么样去，那就少一些配套的问题。